者来讲的话，他可能更在乎这个成功率。对，那当然多胞胎有多胞胎的风险跟压力，比如早产儿在加护病房，他的医疗费用支持会更大。通常支持放一个胚胎的，通常就他们有算过，一个宝宝在加护病房的医疗费用大概要100万台币，那你试管婴儿费用大概是8万到12万嘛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所以是用这样的逻辑，政府宁可，我强来点，就政府宁可付钱给不孕病人去做试管。那为什么讲这句话？因为会放一个胚胎的国家，通常就是国家给钱做给病人做试管。我与其去换一个加护病房100万，我就给你做10次，你总会成功。对，所以政府划算。对，好，那么我们先休息一下，进一段广告，待会再回来。蔡峰博医师，资历博元妇产科院长，前长庚医院妇产科主治医师，荣登世界名人录，不孕症著作3本，连续4年获颁长庚最佳医师奖，赴瑞士、加拿大发表国际论文。彰化市博元妇产科院长蔡峰博医师，副院长陈昭文医师，专治不孕症，地址在彰化市中正路一段392号火车站旁，电话04-7260-678，博元用心使您更安心。欢迎再回到祝你好运的节目现场。那么紧接着呢，我们再来看两个个案，那我们请蔡医师来为我们解说。这是一个37岁，一样不孕症好久，15年卵巢早衰，有点点耽搁了哈。那借卵子生了一个男宝宝3200。你会说，为什么刚才这几个案例好像感觉是只有借一次？对。借卵子的确很少做到第二次哦，看下一段病史，所以它的成功率是特别高的。对，因为都是年轻小孩子借过来。那这最后一个案例还没讲哦。对，这个案例是25岁卵巢早衰，不孕症2年。那这个个案是怎么回事？这是一个外籍新娘，她有特诺氏症候群，就是说她染色体异常45X0，所以她一开始就来找我们借卵子，生了一对双胞龙凤胎。那为了这个个案，我还要求她去找。心脏科医师确定说他的心脏可以负荷。为什么这个个案要去找心脏科？因为国外有过特诺氏症候群，因为他的结缔组织发育会有点问题，所以国外有两个案例，就是特诺氏症候群怀孕之后子动脉剥离就在怀孕当中死亡。所以我请他去找心脏科医师确定，就是说他怀孕是 OK， 是，那我才帮他做下去，他怀了双胞的凤胎。所以这个我感觉是比较没有耽搁，就只有2年就很早就对，因为发现这个问题，45X0就从头到尾就没有月经嘛。那有些病人就第二个问题就来了，就是说这个没有月经他子宫会不会很小？对，这个病人子宫的确是很小，因为他从头到尾就没有月经，所以他没有动情激素嘛，所以子宫很小。那有些病人就说子宫很小可以装双胞胎吗？没有问题啊，我们的子宫非常有韧性哈。因为何况我们在做试管婴儿的时候，我们会用动情激素去处理它的子宫的体积的问题，所以不用担心。是，好，那请教蔡医师最近有一个就是英国有一位66岁的这个案例，对案例，这个也是成功。他是借卵子，他是一个66岁的大企业家哈，非常有钱，事业很有成。那一段不是很愉快的婚姻离婚之后，他就最近可能希望有小孩子陪他，然后他就要想当母亲的那个愿望越来越强的，所以他就去找英国。英国试管应该是不差，可是英国没有一个医师愿意帮他做，因为这是一个道德的问题，然后就是说做下去可能医师会被骂，所以他就跑到乌克兰去做。乌克兰可能比较没有这方面的限制。他一口气怀了双胞胎，原本是6月份这个月要剖产，结果因为双胞胎你也知道很容易提早阵痛嘛，是，所以他就在上个月5月28号端午节那一天
剖产生下来，那因为她是英国最老的试管妈妈，所以很轰动，嗯，轰动到我们台湾的苹果日报跟自由时报都有报道哈，所以你会说，66岁为什么英国的医师不做？他们考虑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就是说，这个跟当天哈苹果日报也问了这个问题，就是说，我碰过一个58岁，我把他劝退，就是说你66岁你生下来，第一个，你小孩子成年人的时候你已经86岁，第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就是说。你的健康、你的注意力、你的体力，是不是可以把它栽培到他们可以独立？那你66岁、86岁，可能体力不如20-30岁的小伙子嘛，哈。第二个，你有没有足够的财力？这个你企业家，我想是没问题。那第三个就是说，讲的比较坦白一点，或直一点，或是不好听一点，就是你的寿命是不是有办法？如果没有的话。你这个小孩子年纪小小的，就是可能像这个是单亲诶，那这个个案在台湾是不可能做，因为他没有丈夫嘛，是，那这样的话就变成从某一个角度来讲变成孤儿，那对这个小孩子来讲是不公平的，是，那我们台湾这个案在台湾不可能发生，因为他没有结婚，所以我们台湾的法律希望这个小孩子生下来试管宝宝有爸爸有妈妈，他不希望生下来就是没有爸爸，所以我们在台湾单亲想都别想，你不可能在台湾做试管婴儿。是，所以台湾有台湾这边的法令。对，是是那有记者问了，就66岁子宫可以吗？可以哈，我们的子宫就像一个老的房子，你适当的装潢之后，那它还是像新的可以住的。我们看下段比西亚就知道我在讲的意思。下段比西亚，这个就是黄体素，黄体素有塞的、有吃的、有打的，那甚至在国外还有贴布哈。那我们必须要用动情激素跟黄体素这两种荷尔蒙去调理子宫。的内膜细胞，去调理子宫的弹性，去调理子宫的体积来容纳，那这是吃的果腹的黄体素，那所以说子宫不是问题，问题是在卵子，所以66岁，所以子宫的大小啊，或者是年纪啊，其实都不影响，就是打针的黄体素，对对对，所以如果说我们今天要帮病人做一个高龄的哈。以前台湾地区50岁是不允许，除非你写公文，像我那个53岁写公文得来的。那现在人工生殖法是没有这个限制哦。所以，我那天也跟苹果日报记者讲，就是说，虽然没有限制，但是就我来，我如果是碰到50岁要来借卵子，我一定会跟他讲这三件事情，就是说你要自己反省自己有没有足够的精力、体力、经济资源。去照顾这个小孩子到他20岁，如果你答案这三个都是肯定肯定肯定，那 OK， 那我会鼓励你去做，那如果不是的话，那我会建议你三思。所以我曾经去处理过一个58岁，我从头劝退到尾，那他就很坚持，他说他要卖，他有2栋房子，他要卖一个房子来照顾这个小孩子，那进行到第5天他自动打退堂鼓，那他松了一口气，我也松了一口气，因为他如果做下去的话，我就一直劝他说：“你小孩子58岁，生下来你59岁，那你小孩子成年的时候79岁，你可要30。”是。那不是说，其实，在台湾地区借卵让病人怀孕，就技术层面来讲，台湾地区是成熟的，就法律来讲，它是没有限制的，所以基本上。你要让病人了解，不要说我又当妈妈就可以了。你当妈妈是一回事，就是有一些实际的状况还是要考虑。你还是要考虑到这个小孩子的未来。对，你总不能说他生下来，他将来还是要去面对去读小学、读初中、高中，那这个他怎么去面对他的同学？就是说怎么样？这个你要考虑到他的感受，不要说我要当妈妈，所以就去给他蹦出来，然后因为借卵子成功率是很高，我必须要强调这一点。对，好，我们再看最后2段 BCR。这是双胞胎的哈，那同样的，病人常常问我说：“为什么你们医院好像有些成功的个案，我们医院有3面那个试管婴儿，就是病人送我们的照片哦，我们把其中一部分做成3面墙壁哈。”那3面墙壁，你如果去看审视每一张照片，发现怎么双胞胎比例特别高哈？容易哈，就是而且双胞胎里面龙凤胎的比例还特别高，为什么呢？
因为你本来双胞胎的龙凤胎的比例本来就偏高，对。嗯嗯，好，再来看最后这一段的 BCR。这应该是试管宝宝啊，不是，这是超音波导引组织胚胎，就是说，我们说试管婴儿成功三大要件，其中有一个就是这个，把胚胎放到它该去的位置，所以组织的动作是很重要的，胚胎的品质也是很重要，还有病人子宫内膜的品质，准备好了没有，这也是很重要，所以胚胎的品质、子宫内膜，这是病人的体质。那但是植入胚胎，这可是医师的重责大任跟技术跟经验，所以其实试管婴儿三分之二靠病人的体质，三分之一是靠医师的技术。对，好，那么最后的时间呢，我们请蔡医师来做个结论。如果说你年纪大，或者是遇到年纪轻轻的卵巢早衰症候群，或者以前有过病人就是巧克力囊肿，在年轻的时候就被那时候的妇产科医师切掉，变成一源性的卵巢早衰，那还是要当妈妈没关系，借卵子还是可以生儿育女。嗯，那你要到试管婴儿中心去做申请，试亲等公证，然后再进行。试管婴儿借卵子成功率很高，我们会鼓励你，如果你有心当妈妈，不过要做趁早，不要年纪很大再来，做借卵子，有时候就是你可能没有办法来得及看他们长大。嗯，是，好，今天非常感谢蔡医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，跟各位观众朋友呢分享这些借卵生子成功的个案了，谢谢蔡医师。也祝各位早日求子成功。是，那在这边呢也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下个礼拜同一时间继续锁定祝你好运节目，我们再会。如果你年纪大又没有卵子，或卵巢早衰症候群，又想生儿育女，你必须要到试管婴儿中心寻求借卵子，一样可以一眼指望。